那些种下的迎春花都开了，为什么你还没有来？是不是想到我身心疲惫的样子，你才停下了犹豫的脚步？你一定还记得我年轻的面庞，总是喜欢把额头贴在你的脸上。如今这额头上的皱纹啊，都刻满了想念你的忧伤。院子里的小鸟也变得越来越坏，它们总是嘲笑我有一些痴呆。于是我开始反复练习对你的表白，小鸟们一个个就安静了下来。幸好呀，你还没有来，不然这杂乱不堪的场面一定会让你抱怨和无奈。听说春雪过后，花儿一定会盛开。我把最后一封信寄给了未来，我要请流水带去我的思念，让你能深深地感受我爱你的情怀。我要请风儿带上我的牵挂，在你心痛的时候去吻干你的泪眼。我还要在每一个你熟悉的地方点上一排排盈盈的烛光，它可以让你看到家还是那样明亮，陪我度过一个个寂寞的夜晚。我知道你一定会来，一定能感觉到我如约的等待。我知道你一定会来，因为所有的花儿都在为你而